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去干一件重大的事情，和两位许久未见面的朋友，之前就一直在找韩江，说我们有时候聚一下，就交流一下自己的 rap 方面的东西，然后呢，但一直没空啊，他没空，我也没空啊，今天借这个机会，好好接聊一聊，等一下采访完，等一下那个什么拍完，咱们一起吃个饭什么之类的，好好叙叙旧，对吧？ 好好叙一下风景前缘。<笑>来，给大家说一下你现在的心情。嗨，嘿嘿，莫名其妙。<笑>我是去见习的。等一下，你要熊熊和韩江的签名吗？可以啊，会给帮我要吗哥？你自己去要呗。<笑>你说，哥，我是你们的迷弟，我想要你们的签名，怎么样？他们绝对会给你的。我给你们拍张合照还可以啊。 反正你平时也没要过我的签名，哥，我你的小卡和首付我都收藏了，你跟我说，是别人塞给你的，不是你要的。谁说的？我挂在墙上啊。那我们现在休息一下，马上切换到下一个场景，拜拜。啊，哇，我哥肯定是。他是你哥吗？那不然。那他多大？四。四，零零那年生的。什么是零零年也生老人？ 我还没都领，很棒，我觉得很棒。他们那个团队跳的这个 MV 实在太棒了，刚刚我还拿给他吃。你就说到底，我跳的怎么样？说实话，这现场都拍着。我觉得跳的不错，但是另外四个人更好。一共六个人，要多打进一下，打进一下才能通关。对对对，好的哥，好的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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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哥。哎呀，我唱，我切的。你唱的是活性化还是切的歌？啊，活性化还是切的？切。 哎，哎，要吃它，好味它，配着水，阳光不辣，不是凉，不冷，凉的水，爱吃它，一直跳，点亮黑，奇迹，爱的不能停，听到名字，听见绝不妥协。 汪汪妹妹，跟你们背上，来了没得没，跟不能跟你上，不碰碰碰，不能跟你上，碰碰碰，不能跟你上，哦，我的麦风风飞了，他们笨了飞了，嗯，后麦风风飞了，跟你们穿干胖了飞，马板板门，站在那个内在，他们笨了笨了，他们笨了笨了，嗯，后麦风风飞了，跟你们穿干胖了飞，马板板门，站在那个内在，他们笨了笨了，他们笨了笨了，嗯，后麦风风飞了，跟你们穿干胖了飞，马板板门，站在那个内在，他们笨了笨了，他们笨了笨了，嗯，后麦风风飞了，跟你们穿干胖了飞，马板板门，站在那个内在，他们笨了笨了，他们笨了笨了，嗯，后麦风风飞了，跟你们穿干胖了飞，马板板门，站在那个内在，他们笨了笨了，他们笨了笨了，嗯，后麦风风飞了，跟你们
你不要听了，你不要听了，不要听他的这个歌。你既然要做他的作业，你就不要听他的原曲，不然就会相似。OK， 辛苦张老师，我们准备一下，拍开场了，好吧？那我先说了。今天有点忙。唱，说的唱，就是我觉得韩江还是很有天赋的，一直带动我，他是一个大哥哥的角色。你说我是什么东西有天赋？各方面我都值得学习。不要端水哈，老实说，没啥好学的。那韩江真的是，老实说，湛江，祝你早日请我吃饭。你站这么远干嘛？这拍的，这是第一页，这是第二页，这是第三页，这是靠，我是加油。请我吃饭、啊，你好好联系再说。
那些车也有休息，好吧？但其实不能有休息，就算跟我往死里练。对头，西姐，你看到没有？练习生不能有休息。反正我不是。哥，就你摸鱼啊，公司。听到没有？就他摸鱼。我发微信你得回我。我要回你啊，没回你啊？我老子没回你啊。他有的时候突然很神奇的给我发一句：“哎，你的头像真好看。”然后问他：“你这么突然，他就没下文了。”我不知道在发啥。不是，有的时候我突然想起没回你，我要找个话题弥补没回他这个缺陷，我就要刻意找个话题。你找的话题还是没回啊？我找的话题是你没回我。反正都不回，都看不惯对方。对啊，那你还好意思找我交流？他走了，奥斯卡哥走了。等一下，他走了，快快快！你去哪儿？最后跟他打个别，我刚拥抱一个。动啊！动！是动啊！我会成功。哎。哦哦哦！直接一阵眩晕，你好做啊！好，谢谢老师，开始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你帮我抱起来噻，想我抱啥呀？哦，这，啊，笑死人啊！走吧，再见，拜拜，加油，没听我怎么。